待避孕皇后注意事项。邱洪涛，西北妇女儿童医院产科主任医师。戴避孕环一般来说，有些人选择去做避孕环有很多种，那么最常见的一种呢，就是带有一些激素类的节育环，还有一些呢是常规的金属环。如果对于带于金属环的，我们一般来说要注意的一个是卫生，因为我们上环的时候是月经干净的3到5天之内，那么要注意它的一个是卫生，如果要是卫生条件不好的话，会引起一个逆行的感染。再一个呢，就注意出血，如果在上环以后会出现明显的出血量增大，或者是不明原因的出血，我们就应该警惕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我们要注意一下上完环以后第一次来月经的时候，看一下如果月经量大，一定要看看这个环是否在正常的位置，或者是已经脱落了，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。还有呢，带有激素类的环，那么这样可能会影响月经。第一次月经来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下月经的量，如果月经量少的话呢，及时去医院看一下这个环的位置是不是在正常。可能有些人上环2到3个月不来月经，是因为激素水平的影响，那不要着急，不要紧，看看妇科医生就可以了。专家提示：一，避孕环有很多种，最常见的是激素类的节育环和常规的金属环。二，金属环要注意卫生，注意是否有不明原因出血和月经量大的情况。三，激素类节育环，注意第一次月经是否量少，少的话需要及时去就医。